好来，乡亲啊，过来，这件是今仔日新闻的最焦点。这个翠安国家队竟然是替中国制造的翠安掺蓝莓卖，这是伫新北市北里的嘉里科技被查到，讲白话为中国的安徽来进口到337万片非医疗用的翠安掺蓝莓的。医疗用的国产的翠安内底配送到新北市甲宜兰的地区，头家出面来接受到访问，伊讲伊是惊员工加班受忝，才会做出到这款的行为。这头家阁讲，家己以身为翠安国家队，感觉真见效。头家讲也负起着刑责，啊是着属实依法要求这个厂商马上来停工，毛真侪民众透早就拼去退货。头早都真侪消费者摕家己生产的翠安来工厂要退货，有家庭会长进行一手买80盒，今麦嘛着急要来退货。如果政府有用实名制的话，要让我们去换，我们没办法换。现在有掺杂到话，学校的家长会有疑虑。嘉里科技公司生产的翠安和新北市药师工会发言讲，制造地是中国的安徽，要有简体字来证明。要不过头家讲，伊本身不是无天良的生理人。政府的实名制的口罩，我是委托朋友生产的，但是是我自己买原料，我请朋友帮我 OEM 代工，那个不是普通的医用口罩。伊更加讲，不是伊干那一间安尼做尔。很多国家队都有这个情况，加入国家队的时候我以国家队为荣，但是我做到后面我以国家队为耻，因为我到最后面，我除了可以给我员工钱以外，我会要他们的命，我没有办法给我的员工休息。为了 carry mask 的翠安有卖到新北、台北、宜兰地区，头家讲会和消费者退费，有关的法律责任也会担起来。各家厂商里面，即生日再度清查有没有用大陆的劣质货来冒充国家队？让人感觉骄傲的翠安国家队，即马所透着中国货，目前是药师已经依照药师法命令厂商马上停工，检调，卖开始调查，要调查敢有诈欺嫌疑。